同学们大家好，我是七线格的七线谱。今天这个视频呢，给大家介绍一个神奇的工具，它的名字呢叫 XReader。之前我们讲过的 XVox 呢，就是跟它同一个公司的，这是它公司新出的其中一个插件。那这个 XReader 呢，它的作用非常的有意思，它可以调频你的人声的音量，你可以理解为是对你的音量进行一次梳理。这里我举个简单的例子它有什么作用？比如说现在你录了一首歌，它这个歌曲的动态呢，有时候音量特别大，有时候音量特别小。那你呢会遇到一个麻烦，你在用压缩效果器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阈值非常难以设定。阈值如果按这个小的音量去设置的话，你会发现在最终压缩之后的这个效果呢，大的音量会被压制得过狠，并且呢，最终进行增益的时候呢，抽吸感会变得非常的严重。但如果你把阈值设定的比较大的情况下呢 ，OK， 小的这个音量直接就被放过了，它就不被压缩了就比较的蛋疼。所以这个时候为了追求音量的均衡呢，怎么办呢？你可能会用多重的压缩去解决这个问题，或者说用手动画包络线的方式，将小的音量进行增益，然后再进行压缩。但毫无疑问，这无疑增加了你很多的工作量但有一些工具或许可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但是呢那些工具多多少少还是会保留一部分的动态。那这个时候如果我想让它的音量电频非常的平直，或者说让它的动态无限的拉近，尤其在做一些谈话类的节目，或者说有声小说，或者说你想让自己的歌曲，比如说做的那个 R&B 或者说电音等等这些动态要求非常稳定的歌曲的时候，那毫无疑问你就需要这个工具，因为这个工具可以将你的人声进行调频，让它的音量呢非常平直就是无论大声小声它的音量都一样这个呢就是 XReader 的一个工作的原理。那我们来说一下它的功能。首先这里有两个紫色的这个滑块，一个呢是目标的最小值，一个呢是目标的最大值你可以理解为就是我对这个音量进行一定的调频，那调频的范围是多少？最大值、最小值就是这个你可以有一定的这种范围的选择比如你看这样子。然后这个黄色的这个拉杆呢，是你要将你的声音增益到一个目标的音量，也就是说我的这个声音要进行增益，对吧？那增益到多少呢？这个呢就是目标的音量。注意这里对音量进行增益呢，它是线性的，也就是说它没有任何的染色它是纯线性的。它不像你用别的画放或者说压缩你在增益这个音量的时候，它会产生一些谐波失真、一些染色这个是透明的没有的。所以呢这个非常的方便。然后呢这里有个灵敏度，这个灵敏度呢就是对你当前的音频它的一些细节的灵敏度。比如说你的声音有一些大有一些小，可能有一些很细的这种呼吸，或者说一些特别快的字。那如果说你的音频相对来讲比较平缓，灵敏度呢可以稍微的低一点。如果你弄的是一个谈话类的或者说说唱类的，那毫无疑问灵敏度应该调得高一些。而这个灵敏度调高之后呢，那你音频中无论是多小的音量，它都会对它进行增益百分比越低呢就越不灵敏，百分比越高呢就越灵敏。而这个速度呢，它跟灵敏度是有一定的关系的。如果你灵敏度调得特别高的情况下，比如干到100%，那这个速度这个旋钮几乎是没有作用的。越往左边呢，它的速度会越平滑，检测出来的效果；越往右边呢，它会适当的保留一部分你人声的动态，也就是会出现这种波动。而这个呢，最终输出也就是可以对你的音量进行全局的增益，如果你需要的话。比如当前这个曲子你们应该也听过无数遍了，那我呢给它旁通，然后呢调给大家听它是一个音量很小的状态我打开打开之后你看音量就被增益了到这里。She's so perfect, blah blah blah. Oh, how I wish 这时候你会发现这里还是有一些波动的，然后呢我把它调过来它就没有波动了。对比这种增益它不带任何的染色，就是单纯的音量放大。然后这个灵敏度它就是永远最大值。
巴呀哒呀吧哒，巴巴呀哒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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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这样子的话，你的整体音量就会被调得非常的平均。你看底下的这个，你可以看得出来，它的波形其实是有音量的波动的，但是通过这个插件呢，会让它的音量产生一个非常平直的效果。也就是说，XReader 对于你的歌曲混音有着非常大的帮助。对于做有声小说或者说做一些谈话类的节目、广播剧什么的，你要追求这种音量的平均的话，毫无疑问，这也是一个神器它不需要用 AI 的扩展，对吧？直接导入插入就可以用。就非常的简单，所以呢，我觉得同学们可以去试一下当然，这个插件呢，我也会提供它的下载。你呢可以在我的视频的简介当中找到这个插件的地址你可以下载去试用一下，非常的简单。通常这个插件呢是放在压缩效果器的前面去使用。如果觉得这个视频有用呢，你可以给我3连支持一下，然后呢关注我以后呢有更多的好东西。